冬吃萝卜，夏吃姜。子姜呢是四川人饭桌上常见的一个下饭菜。现在正值子姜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价钱也算比较相宜。我们就来做一个四川的开胃小菜，它比四川泡菜还要好吃。先用清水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的子姜用刀来配一下，配碎过后就这样切下去。先来加入一大勺盐，拌转拌转的，先腌制半个小时。再来准备上一点青红椒，就切成这样子的小薄块。青的我就是用的这个青小美。糖一定要多一点，既可以缓解辣味，又可以增加甜味和鲜味。鸡精，3小勺这样子的陈醋，生抽酱油5小勺。再来上一点矿泉水，拌转拌转的，先给它腌制起来。哇，这个花花绿的颜色看起来就很巴适。用保鲜膜给它封起来，放到冰箱里面冷藏2个小时之后，就可以腌出来下饭了。这个子姜真的是饭会遭殃的。子姜泡好了，现在这个颜色看起来也特别的巴适啊，舀一点出来先下饭。舀的时候可以带一点汤汁一起。咱们今天的川味糖醋子姜就做好了，榛子做出来是酸辣开胃，子姜的话清爽可口，夏天没有胃口来上一点真的是爽歪歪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着，有时间的时候试着去告一哈，不喜欢的就只有免费看完撒过了。还在要看嘞，这个小朋友啃得好香，今天一荤一素，一荤两素。这个还不下10万多元一个，还有2满9块。嗯，好满意哦。我更喜欢吃这个姜上面那个头头。头头焖辣的嘛，那个姜的牙子更嫩的嘛。就是红色的那个很长的一点。啊，那就姜牙子。我就喜欢吃那一点，那个姜的味道很浓郁，还不错。就烂鸡腿可以，当然光吃这个的话是寡油的，还是要吃点肉。所以说它各方面丰富搭配，有汤有菜有素菜，有开胃菜，哇！大家打个招呼，嗨！看着你吗？嗯。看着啊，爸爸转一下，一二，嘣，好玩。泡久了的话可能就辣，大家不喜欢吃辣的就不要放那么多的小米了。